好，那我们这边就直接用这对玩看。金恩跟高瑟是谁呀、啊？在同一队会有隐藏技能，真的假的？那是怎么彩蛋吗？高瑟是什么？不是亚瑟吗？嗯，高瑟是谁？哎，为什么每天都有人问清不清明？那到底是什么鬼东西？我要开这个真灵枪，哎、欸，我们来实测一下，这灵枪可以互开吗？哎、欸，不行哎、欸！哎、欸，我以为二技能可以开了这个固定版面再开二消，不行哎、欸，所以它只能开其中一个哦。哇哇，太震惊了这个！高文亚瑟是谁了？高文亚瑟是谁？什么东西？什么是高文亚瑟？要先开二消才能开另外一个，是不是？所以要反过来开哦。哦。哦吼！哦吼！完了。好啦，我们就来试试看单开二消的威力好了，好吧？刚好两颗星晶嘛，他这个是做球给我，想要让我开二消，对不对？对，一定是这样。哎，光之不能消，那所以这样好了。哇，这个我消的好烂哦，40左右的一个 combo。他这个二消主要是解那种。手消七 combo 盾吧，这些没办法解的都可以解。来看一下真伤，单开一招四亿，加一个常驻四亿。好，那这里有五个属性，但我想洗技能呢、欸，洗个这两个起来好了。我想看看他是不是可以，正如你们说的，先开二消，再开那固定版面。我除六送一团赏，运气真好，恭喜你！为什么大家都可以免费中团长啊？搞不懂啊！虽然我也中满六张团长的没错，但我没有免费中过一趴大奖啊。这次需要哪些复制吗？都不用复制，中各练一张就很强。说真的，还有两回合。什么玩久不会腻吗？嗯，还好，跟观众聊天时间过蛮快，讲些干话玩起来更嗨。如果你自己在玩，可能就是也会腻吧。哦，洗好了，开这个。新植物玩呢？把它拉过来，什么好玩呢、欸？是不是？观众认证，他的头像是一只猪，是霍克派来的那个吗？推销员。好，这里我们就来试试看，大家说的是不是真的？先开二消，二消这样，然后再开整慢固定。哎、欸，真的可以哎、欸！那我不懂为什么反过来的逻辑不行。为什么不能先？不知道为什么不能反过来开，太怪了吧？然后再开这个，爽一波啊，各位！这算是最爽的一种形态开法，就这样开，然后玩个二消。哎、欸，这可以耶！虽然不知道为什么反过来不行，就是了。我转的时间好少，不行，我转珠好烂，我好烂，可恶。增值，嗯，怎么感觉增伤幅度没这么高啊？
还是分开开好像智商幅度会高一点，还是不要一起开好，一起开有点蠢。一起开那个增伤幅度蛮低的，第五只是蓝宝石吗？是，你可以称它为挂机石，因为它前面根本在挂机，没有啊，开玩笑的，这么多 bug 怎么玩怎么会腻？史派丁是不是干爹？不是吧？他是喜欢问奇怪问题的可爱观众。700万，所以其实很明显啊，这其实做了蛮好的分工的。就如果说你妖精要暴力的队长，伤害上面很暴力的话，你就用金恩作为队长，但如果说你要易补盾比较高的话，那就是潘多拉，所以大概以后妖精要玩的话就这两队吧。头发是被狗啃到，你讲话注意一点哦。那个纯正信函已经在路上了，谢谢。没有啦，开玩笑啊。哦，我是刚剪头发没？刚剪头发可以多好看！哎，怎么还是问号啊？这是什么东西？看得我是满脸问号。旁边的问号珠放旁边就没办法转掉，哎，好可怜哦！可怜啊，问号。小心狗告你，他才不想啃这种东西。注意点哦，定文。这不能开炸水珠的耶，所以我要在这边洗技能。好。哦，哦，哦，好像快被烧死了。刚剪完还难看才奇怪吧？刚剪完还难看才奇怪。不会啊，刚剪完应该都是难看的吧？你们应该都。好了，你们剪不剪没啥啊？不是吗？是吧？刚剪完都没有这么好啊。嗯，我要再洗技能。啊！对不起，对不起，我那个不知道在干嘛。哇，自己怎么办？知道消我的水珠了吗？哎，不是，哦，这边有一个火珠可以消。哇，差点就死了。会丑七天，就是会丑一阵子啊。好，可以了吧？可以开技能，对。射击师设计你。哎，我在想我要开哪一个就真的会够，开潘多拉好了。很烧啊，烫啊，烫就是要喊出来才会身临其境。哎，有了，过了，棒！皇冠，还敢拼图啊？先把技能挤掉，这最多是可以挤几个技能的，一个，然后二消先开，是不是？我们来看他可不可以挤好了。二消这个算一个技能，那这个算一个吗？欸，就不算了，所以他们两个算同一种类型。啊，然后开这个，开这个，然后再洗技能。欸，你觉得这一次的合作可以主流多久？半年。乐观估计半年。他们当队长，说实话不是很保值啊，就是到那种现在来讲算是一线，但不到 T 零的那种崩坏的感觉，所以大概乐观估计半年吧，我想。但其实这一次
1%大奖更有优势的是，官方已经释出了，接下来未来半年是会以魔族为主要的改版内容，所以他感觉是可以再靠后续的改版再强势一波的，所以可以期待一下。毕竟现在纯魔最强的队长就是梅里奥达斯啊。因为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他的对手都很废，像秦皇之类的，就是这不强，所以你怎么比都一定会赢。只是其实这个感觉就很像是，怎么讲？他可以跟别人比，但他能比别人强，但他强的幅度并没有到很蹦夸张的那一种。所谓什么叫蹦很夸张呢？就是天元的伤害跟其他的。跟项羽比好了，那个感觉就是蹦的感觉，不知道你们懂不懂我这个蹦的感觉。如果你们懂我这个蹦的感觉，好烦哦。就是你就会懂说，哎，这一次的加强幅度就是有，他们是最强的种族卡片，但是又不到那种很崩坏的那种感觉，你知道吗？就这种强度，我大概会，如果是以这种强度，我就会比较保守估计，大概就是半年。至少会有半年的保值期，那在之后就难说。分析什么时候？我等一下关直播就要做影片了，所以越早关直播就是越早录分析影片。OK， 我现在要打死他了。我懂趴的感觉，哦，那你可能就比较老司机一点。我要开那个凯龙科，不开常驻十平坦十一还不够，要什么队都跟天元一样？不是啊，我是说他蹦的程度，不是说伤害啦，而是易补的这些感觉啦，因为这一次主要是。易补这方面是这一对这一个系列比较主打的嘛，那他蹦的程度没有超过潘朵拉，你们懂我这个感觉吗？就我也没有要求他崩坏啊，但你就单纯以我讲实话，就是这种强度大概撑半年是差不多，因为如果你没有把强度做到崩坏，他其实强度就差不多撑半年吧，算是已经很久了。其实半年对于这个游戏来讲是很久的哦，因为你看秦皇那啊，我们就以项羽来讲好了。项羽那时候刚推出，也才不过今年年初的事吧。然后你看他在活半年之后开始往下了，所以半年对于一个黑金来讲很久。所以半年这件事情基本上价值撑超过半年这件事情是对于一个系列算是包吧，算是称赞的一个语句。像你会问我说，那班会撑超过半年吗？三个月，合作期结束差不多就下去，所以半年来讲是算是保值的一个称赞了，你知道吗？还要开什么？开。这两个其实是一样的，只是一个叫贞子，一个叫暴君之蓝。来，不然就开这个好了。怎么得到龙科？武装龙科就是现在，要不除职，要不然就是升华到 Omex， 就这两个做法。我一直没有用到最高 combo， 很不爽。哦，手消53可以耶。好，这算是最高的吗？这蛮高的。贞子他，哎，打不过吗？哎，哎，不要不要，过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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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啊，可以啊。希腊足足撑了7年，希腊是后续有加强才能撑啊。像这种合作都不会再加强啦、啊，除非像比较奇特的例子是猎人，他有二次合作才会加强，
所以那种合作你就不要想想说他会二次加强，他的强度就是现在所看到的，所以才会说他没有做到破格，基本上就是到半年差不多，因为他不会有后续的价值了。就当队长啦，当队员的话大概可以用很久啊，像皮卡这种好用的队员。不过这次的队员我觉得都没有给我像那种皮卡那种感觉，就他们可以用，但是又没有到真的一定要入手。像这个金恩也是啊，那这一趴大奖也是啊，他只是一直挡死，就这样，就在解一些可能比较做球盾牌会很好用。对，然后另外一个就不用讲了吧。所以我就觉得说这一次好像怎么讲，除了价值 CP 值来讲是有，但没有到很爆掉的那一种 CP 值。